既简单又常用的节奏，看屏幕。它的第一拍只有一下，第二拍分两部分，前半部分是下，后半部分下上。那么弹它呢是有要求的，你弹第一下的时候呢，你要瞄着这个根音使劲，它弹的应该是多弦。然后第二拍前半部分那一下你可以不瞄根音，哎，只是弹个多弦就行。然后后边那个两下下上，它弹的是细弦，多多细细，哎，就是这样两拍，重复弹两遍就是四四拍的节奏，它也就是常见于四四拍的歌里边。刚一开始我们可以慢点练，下下下上，下下下上，下的时候用食指的指甲，上的时候用大拇指的指甲。注意第一下的时候，食指和大拇指要捏一块，因为它是重拍，下下下上。然后第二拍的时候，你可以捏一起也行，不捏一起也行，因为它不是重拍了。并且呢，后边那两下下上快的那两下一定是松开的。我们刚开始先慢点练，下下下上，下下下上，下下下上，然后给自己数拍子，你能数成拍子了，你也就张嘴唱歌的时候手就不至于乱了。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。你在南方的艳阳里大雪纷飞，我在北方的海。